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王一博，我们是来到了布达佩斯。知道为什么叫布达佩斯吗？因为它声波节奏非常的慢，甚至电梯上都没有按关门的那个键，可以直接带进酒店，然后跟主人一起就随行一起住到酒店里。布达佩斯的7天拍摄之旅已经到此结束了。为什么叫布达佩斯吗？因为它之前中间有条那个叫多瑙河，中间那条多瑙河为界，然后分之前是两个城市，一个是叫布达，一个叫佩斯，然后现在改成了布达佩斯。小红书。